老公在院子里挖了一个快两米的鱼池，说要改造成这样的锦鲤鱼池，先把鱼池的积水抽干。这鱼池周边有三个泉眼，水是真的多。水抽干后，老公再比划鱼厕所和过滤仓的位置。我还是第一次听说有鱼厕所，难道鱼还会去厕所里上厕所？鱼池一半做了深水区，一半做了浅水区。这边过滤池做了90公分，先把排污管道铺好。我们不是专业的，也不知道这样铺对不对，先用胶布把管道封好，不要堵住了。这个就是鱼厕所，先放好。今天又请了三个师傅来帮忙硬化鱼池底部，用个木墩子压一下鱼厕所。在这里硬化了以后，那个水会不会上来啊？不会的，我们水到时候满了，我们就给它开个口，然后放它上面去啊。不是，你要地下水上来呀、啊。地下水我们周围都砌了，它怎么进来？那不是浪费水资源了。水资源我们还能留个小井。哦。破掉没有？没有，这么容易破。这么多水眼，也不知道怎么会破。这水泥里面都是水，怎么办？凉拌。可以了，先休息一下。我买了包子、馒头、油条，没有买油条。太尴尬了。这么多水会不会干哦？应该会吧，水泥水泥就是要有水啊。等硬化干了就可以砌鱼池墙骨。这个水塔放两块木板上去，定个模板。这个机器应该好用吧？这个肯定很好用啊。绑上钢筋。水泥打好了。院子后面这里是马路，在这里装几个栅栏，买的是3米乘以2米的，75一片，一共买了10片，弄好了还可以种一点爬虫植物。这是邻居姐姐家院子后面种的生姜，说要挖给我吃。土姜炒肉，不知道建瑶人有没有吃过？好像是。大姐说土堆高一点会长很大。下面也立两个钟。陪我长大的愿望写给我。栅栏弄好了，可以种一点爬藤植物。